约是几个月前，我收到了一条特殊的私信，我读给你们听一下。袁小姐，我们团队的小伙伴都特别喜欢看你做甜品，简直就是我们的云下午茶。因为看到你比较在意眼部皮肤状态，所以想用我们的产品珀莱雅红宝石眼霜和你交换一份带红色元素的甜品，可以吗？期待咱们的碰撞。今天就用这一份红丝绒的胚子来做一份带着红色元素的甜品，不过我先得去把眼周护理一下。他们真的很了解我，我现在最大的目标就是护理好眼周的皮肤，今年我在眼霜上可真的没少花心思，所以收到这款红宝石眼霜我还是挺惊喜的。之前自己在网上搜索淡纹眼霜功课的时候，就有很多人推荐这一支，说他们家不搞那些花里胡哨的，说自己怎么怎么全能，而是一门心思的扑在如何淡化眼周细纹上。女人最显老的地方就是眼睛这一周了，尤其是我自己最近又要直播又要带娃又要做私房烘焙，家里呢还有一个一年级的小学生，睡眠时间是越来越少，总不能自己这个年龄就一下全是褶子吧。我挺早就收到了，已经用了2个多月了，就是我自己现在照镜子就能明显感觉到那个表情纹浅了很多，像我们这个有些年头的深度皱纹有这样子的效果我已经很满意了，而且它用下来会让你感觉到眼周的皮肤不是干面的，而是这种蓬起来的，就是感觉眼周松弛眼尾下垂的姐妹也适合用它。它呢是这种很好吸收的乳液质地，秋冬天呢在空调房里待一整天，皮肤就是很容易干燥，可以在晚上的时候厚厚的涂上一层，一点都不粘枕头，吸收特别快，而且非常的滋润。它自带了这种磁吸的按摩头，一边可以熨平我们的眼周下方，另一边还可以提拉按摩，按摩特别的舒服。25岁以上有眼纹松弛的姐妹啊，都可以来试试这款眼霜。最后谢谢珀莱雅送给我这么好的眼霜，这个吸头给它擦干净。然后给它再吸上去就可以了。现在咱们就来做这一款新手必学的红丝绒蛋糕，把第一层胚子放上来。第一层放上草莓，再放上一层蛋糕胚，第二层放上柿子，再把最后一层蛋糕胚放上来。我记得我刚学烘焙的时候做的就是这一款。真的是5分钟就搞定，看看我今天给你们做的这一款带着红色元素的蛋糕，可还满意？